大家好，欢迎您观看韩梅视角，我是韩梅。今天是2022年3月18日，星期五。今天我跟大家说一个事儿哈，就是关于美国的那个民运人士。有的人说他是民运大佬啊，我之前还真是不太知道他。他叫李进进，他在前两天的时候，星期二的那一天。被一个25岁的一个女孩给那个什么了，哎，这个事儿呢，这两天呢挺轰动的。本来呢，我觉得这事儿好像不值得我去关注，但是呢，这两天好像都被这事儿给耳朵里都灌满了这事儿了。为什么呢？因为这事儿出了以后，美国的民运圈啊都炸锅了。他们全都出来各种的曝光啊，各种的撇清啊，各种的攻击啊，各种的刷流量啊。有些人呢就看到了这样的机会，那我就稍微了解了一下这件事情。这件事情是怎样的一件事儿呢？我刚才已经说了啊。这件事儿呢，是民运一个叫李进进的，在星期二的时候呢，被25岁的一个女孩给那什么了啊。这事儿呢，我给你详细的讲一下。但是呢，我们首先得来说这个李进进是谁。李进进呢，他是1955年出生的，年龄挺大的了。那他号称是民运人士，肯定就跟8964有关系了，确实是有关系。那8964的时候呢，他是北大法律系的一个博士研究生，那会儿呢，他就在天安门广场。后来这个天安门广场这事儿出了以后呢，他就跑回了武汉老家。他是1955年出生的，是一个武汉人。那55年出生的呢，他的中小学呀就没怎么正经上。说是他在15岁的时候啊，他就参军了，改了一下年龄。15岁按说年龄是不够的嘛，他就改了一下年龄，他就参军了。6年之后呢，从部队复员就回武汉当了一名警察。那恢复高考以后呢，哎，他就上了大学本科，上了研究生，上了博士生。8964的时候，他就是北大法律系的一个博士研究生。就在8964这个学运学生当中呢，是年龄比较大的一个。那出事以后，他就跑回了武汉，但是呢，警方就到武汉把他给抓起来了。但是呢，到91年的时候哈，不知道为什么啊，他被免于起诉而释放了。释放之后就3年，他就跑到了美国了。那这些8964的这些学运呢，美国是非常欢迎的。他们呢都能跑到美国，跑到美国呢，美国就给他们身份。那到了美国以后呢，他又继续读书，在美国又攻读了这个法律。虽然说在美国攻读的法律，但是呢，英文是非常的烂。他自己说呢，就是他学完法律以后呢，找不到工作，没有任何一个律师事务所愿意接收他。你就是做一个普通的文本的工作，你都做不了，因为英语太烂了。当时他就做好了准备，他说呢，我这一辈子可能就到餐馆里面去刷盘子了。后来呢，他就找到了一个挣钱的道儿，就是办理移民。尤其是呢，比较专注于办这种政治庇护，政治庇护大家都清楚吧？如果你以前不清楚的话呢，很有可能因为光棍这件事儿而了解了这个政治庇护。我以前在我的视频里面呢，跟大家讲过这个政治庇护，政治庇护这种申请类型在加拿大也是有的，但是我从来没有做过。因为我没有遇到一个来自于中国的，他们是在中国受到了迫害的，受到了政治迫害的。有人曾经找过我，我以前给大家讲过那故事。有一个人呢，就找到我，然后呢，我就给他评估了一下各个方面，他全都不符合条件。最后呢，他就说我要申请政治庇护行不行啊？我说啊，申请政治庇护。
申请政治庇护是指你在中国受到了中国政府的迫害啊？那你在中国的时候有受到中国政府的迫害吗？然后他说，那你认为我在中国受个啥样的迫害好？我说你这叫什么话呀？合着你要给中国政府抹黑呀？你知道吗？我就没有答应他，把他给训了一顿。所以说呢，我从来都没有办过这个政治庇护。然后美国呢就有那么一批人，我之前呢也不是很了解啊，就因为这个光棍的这件事儿，光棍一开始的时候呢，他就和美国的一些人呢结怨，而且因为呢光棍这个人的人品啊、个性啊各个方面，那他在美国呢，他结的怨就越来越多，他的敌人就越来越多，对吧？然后呢，他就攻击他们跟他作对的那些，都是些民运了。所谓的民运呢，就是打着民主的旗号反对中国政府的，就是这样的。那这些人呢，和郭文贵呢，就合不到一起，然后他们之间呢，就闹掰了，就成了敌人了。郭文贵那会儿呢，就攻击他们说你们这些人哈，一帮这个老男人，一事无成的一帮老男人，躲在法拉盛的一些破烂的、阴暗的那些小角落里面，然后呢就办这个政治庇护。他说我永远都不会办政治庇护，结果呢，光棍到最后他也办了政治庇护。光棍这个呢，我们就不说哈，光棍说的呢是真的，是真的。就是他们这个民运圈里这些人哈，他们你想想，李进进这样的，在中国已经是中国北大法律系的博士啊，那到了美国以后呢，他又读了硕士，又读了博士，他读了这么多书，对不对？他的英语呢，虽然说做上庭的律师他是不够格，但是做移民的这些还是可以的。那他这个英语呢，就有一定的水平的这样的人，在美国都混不下去。你想想那些根本就没有资格去上学，如果去上学，拿着那个书本呢，那个美国大学里面英文的那个书本，对不对？书本认识他，他不认识书本的那些人，怎么上学呀？坐到美国课堂里面根本就听不懂，那书本上的英文也看不懂，那是不可能的。那他们考律师，他们和李进进就不一样了。李进进呢，可以考取做移民的这个律师执照，但是呢，有大量的人他们就不可能考到这个律师执照。那他们干什么呢？就帮人做这个政治庇护。那政治庇护，我前面跟大家讲了，你政治庇护，你得说你在中国你得受到了迫害，你才能做政治庇护啊。你要是到了美国以后呢，你才开始反对中国政府呢，这大概率你也有可能被拒的，就跟郭文贵一样，对吧？所以说呢，那些法拉盛的那些海外民运的那些老男人们，他们为了发这笔财，他们都去和国内的一些人去联系，到国内的一些群里面，反正不管通过什么途径吧，就去认识国内的那些愤青儿，那些反政府的那些，然后就辅导他们在国内都干什么，发表什么样的言论呢？怎么样刺激中国政府啊？刺激中国政府既能对他们采取一些措施，留下一些证据，但是呢，又不至于让这个人出不了国，来不了美国。好，介绍到这儿呢，基本上你就清楚了李进进是一个什么样的人，在美国干什么。然后我们就说这个25岁的女孩，她叫张小宁。张小宁呢，她25岁嘛，哈，她是1997年出生的。那他呢就在北京上学和工作，他在国内的时候呢，他就联系到了美国的这样做政治庇护的这些老男人，某一个老男人。完了以后呢，就给他办了这个学生签证，然后就给他办到了美国。到了美国以后呢，就开始申请这个政治庇护了。那人申请这些政治庇护呢，你就需要有证据啊。好，她这是个女孩啊，那女孩要编证据怎么编呢？我们这耳朵呢都灌满了，对不对？
那这些女的在海外要造谣中国的时候呢，就造谣什么？造谣这个警察呀，造谣什么学校啊，反正造谣中国政府啊，说是对他们性侵犯，性侵犯。好，这是张小宁呢，他又说呀，他在北京的时候曾经被警察给性侵犯，啊，性侵犯呢还是更严重的那个犯罪的那种，我不能说那个词儿，我说那个词儿，我的视频会下架。大家应该都知道是哪一个词儿最严重的呀？就恶毒的污蔑这个北京警察。以前新疆维吾尔的那些人在美国还污蔑这个新疆的警察嘛？说是系统性的，对吧？就好像中国的那警察全都是些恶魔似的，都是些魔鬼似的，实际上都是他们污蔑的。那以前的时候呢，我们就说哈，他们污蔑，我们好像是没有拿到实锤，但是现在呢，这实锤就来了，实锤就来了。那这个张小宁啊，他在前面有一个律师。叫什么名儿我就忘了哈，有一个律师，那个律师呢，等于说帮他申请的这个政治庇护呢，而证据不足啊或者什么的哈，就没有批他。现在呢，他就认为他就被前面的律师骗了，他就找这个李进进，要求这个李进进呢帮助他起诉前面的律师，那李进进呢就不愿意。现在有一种说法呢，说这个李进进实际上和前面那个律师他们是一伙儿的，他们都是一伙儿的，他不可能帮助你去起诉他，那不是跟他不就掰了吗？怎么可能呢？对不对？然后就拒绝了他，拒绝了他之后呢，这是在11号的时候啊，就应该是上个星期五对吧？上个星期五的时候，他就去要求这个李进进。帮他去起诉前面一个律师，然后李进进就不同意，不同意呢，这女的上去说是就掐这个李进进的脖子，还搞得挺凶啊，这女的怎么这么猛啊？完了以后，这秘书呢还把警察叫来了，警察来了以后，李进进说啊，没事儿没事儿没事儿，啊这都没事儿，不用那个拘捕他，就放过他了。完了以后呢，这个星期二啊他又回来了，还提了一个大蛋糕。说是这个大蛋糕呢，给这个律所买的，完了以后呢，说要向李进进赔礼道歉，那李进进呢就出来接待他，有说有笑的，然后两个人呢就进了李进进这个办公室，那进了李进进办公室呢，不一会儿就听着里面的就不对劲了，然后这些人进去一看，李进进呢就倒在血泊当中。经过警方透露呢，说是这个女孩啊，是从她的后边，然后这个左胳膊就卡着她这个脖子，右手呢拿着刀，就在她的这个颈动脉上。完了以后呢，左肩、右肩还有胸部，这个还是挺厉害的。那他们马上就报警啦，警察来的时候呢，这些伤口都在鼓鼓的往外冒啊。然后就把他拉到医院，以后就不治了。这个李进进当时就挂了。那这个警察呢，就把他给带走了。带走的时候，在这个外面，现在有视频啊。有些人就问他说："哎，你后悔吗？你后悔你干这样的事儿吗？"他说："后悔的应该是你们这些叛徒，你们为了拿到身份，然后污蔑中国政府，污蔑中国共产党。"然后你们毁了很多的学生，还在继续的毁学生。据说呢，就是说这次他来说是要求这个李进进，让他呀把之前透过媒体传的那些照片儿，就之前为了制造一些证据哈，他去年9月份的时候不是开这个联大嘛，联合国大会嘛，然后呢他还在那儿举那个牌子。说那个警察那个强什么他，对吧？那些照片什么，经常去抗议啊什么的那些照片，现在呢，他就认识到一个什么问题啊？就是说他的这个政治庇护这个被拒了，完了以后呢，让李进进帮他起诉前面那个律师呢，李进进也不干。现在呢，他就琢磨着。也许我过一段时间呢，我可能这个签证到期以后，政治庇护拿不下来，我可能就得回中国了。
那我现在这么污蔑中国政府，我还能回中国吗？我回中国呢，中国政府能放过我吗？所以呢，他就想说，哎呀，能不能把那些都拿下来哈？然后他怎么样来挽回这件事儿啊，咱们就不知道了。反正呢，他是想让李进进把他那些照片都给他拿下来，然后呢，还想让李进进呢，你说你不接我这个案子，你能不能把我的钱退了？然后李进进呢也不同意。现在还有一种说法呢，说这个女孩和李进进呀不清不楚，有男女关系。现在呢，李进进的有一些这个朋友都是民运的那些哈，就出来说话说没有没有，他们之间绝没有男女关系。但是呢，这事儿一个律师和你的女当事人能在你毫不防备的情况下，他站到你的身后，你仍然允许他站到你的身后，他搂着你的脖子，这玩意儿你说是不是？我觉得是什么情况下，一个男律师让你的女当事人绕到你的身后，然后呢搂着你脖子，一系列的这些动作都不会让你采取这个行动来抵触，对吧？如果他想走到你身后，你会说：“哎，你干嘛到我身后啊？”你就坐那儿，对不对？如果他接近到你的话，哇，你干嘛接近我呀？如果他的手一往你的脖子这儿一弄，哦，你干嘛？是不是？这个东西呢，也确确实实是让人觉得不可思议。这个女孩呢，现在已经被控了，那之后应该是会开庭啊，之后呢，应该会有更多的这个内容出来，当天到底是怎么回事？那我想说的是什么呢？就是这件事情啊，就把美国的那些老男人们做这个假证屁的这件事儿呢，就实锤了，就实锤了，就让那些人呢，那些女孩子们呢，举着牌子说，在中国被警察或者被中国的官员给那强那什么了，那个呢，都实锤了，都实锤了，就是造谣啊。中国共产党受了多少委屈，受了多少污蔑啊！我觉得这事儿呢，就是说你美国也不是说不知道那些女孩子有可能是为了政治庇护满嘴胡说，只要是能够符合美国的利益，美国呢就利用他们，就利用他们。你说人美国对不对？美国有是非观吗？昧着良心做这样的事情，这昧着良心吗？这是正义吗？对不对？你明知道这些人就是污蔑，还利用他们。不过话又说回来，美国有没有鼓动这些人来做这样的事儿，污蔑中国政府？我们想都能够想出来，只不过我们没有实锤，对吧？今天这件事儿呢，就实锤了。让美国那些做政治庇护的、做政屁的那些人，啊，你们的脸还往哪搁？你们还怎么说？你们以后再举着那样的牌子的话，对不对？人人都会想起来这个张小宁和李进进，他们两个就成了这个臭名昭著的这件事儿的一个标杆儿。这些人呢，都全都是些人渣儿，都是些人渣儿。什么民运啊？现在有一个词儿叫民斗，啊，早就有这个词儿了啊。很多人都不愿意管他们叫民运，就是民斗，就是个笑话，逗趣儿的逗，笑话。一天到晚的，他们还做着那个春秋大梦，说推翻中国政府。他们成立了各种的党，现在他们说呀，说这个李进进被害啊，是中国共产党指使的，真能胡扯！就海外民运的这帮人，你知道吗？根本就不用中国共产党出手，根本就不用中国政府出手，根本就不用。我早就说过，他们这海外民运哈，帮派林立，帮派林立啊。还互相不服呢，你成立这么个党，我成立那么个党，然后这些党呢，有什么党主席吧、副主席吧，
有的呢，甚至于已经都设计好了，说共产党推翻了以后呢，他们上台，谁是总统？有的那个夫人哈，就觉得自己，我天呐，一天到晚的自我感觉良好，就觉得好像她就是总统夫人来，她就是第一夫人来，她是一个14亿人口大国的总统夫人来，真是敢想啊，那些人。说这个张小宁啊，精神有问题。我看着他们那帮人精神全都有问题啊。你还别说那些海外民运共产党根本就不用理他们，就连郭文贵啊，你看郭文贵，啊，共产党需要理他吗？他自己就老打起来，老是闹内讧，对不对？就打起来了吗？你看这郭文贵一开始的时候，那会儿多有号召力啊！你看他现在，现在他就是个过街的老鼠。提起郭文贵，这是个笑话，都没有人提他了。咱们说句实在话啊，就是说我一开始做视频那会儿哈，郭文贵这个名字啊是流量担当。你要是做关于郭文贵的视频，那个流量就挺高的。然后你要是说其他的话呢，然后流量就下去。现在。我要提郭文贵的话呢，我这个视频的流量准保是最低的，说明啥呀？说明郭文贵没有人关注他，甚至有的人很反感，有的人说别给我提郭文贵，提了这个名字我恶心，我吃饭的时候我会吐，明白吗？海外民运也是一样啊，你提这帮人的话，有些人不爱听到他们，听到他们就觉得恶心。所以说，你这种情况下，中国政府还值得派个人去那什么他呀，对不对？根本就不值得，好吧？还在抹黑中国政府。好，我这个视频就跟您说到这里，感谢您的收看，下次再见。